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Catherine，欢迎回到频道。我们今天呢，要来继续玩一下 Oxygen Not Included 缺氧。那不过啊，因为这个游戏嘛，它前几天做了一个重大的更新，做了一个 Thermal Upgrade，就是做了关于温度的更新。它把温度这个元素啊，更加的融入这个游戏当中了。温度的影响力也比以往更加的重要了，所以必须更加去注意这个温度所带来的影响。那因为这个游戏本身还在 Alpha 阶段嘛。所以呢，等于说它每出一次重大更新啊，上一个版本游戏就会无法玩了。所以我们之前努力盖家园呢，那个存档像打不开啦，真是有点可惜，有点难过。不过也没关系，换个角度想，我们可以有个全新的开始，是不是？累积了一点之前累积的一些经验啊，我们也许可以做得更好。但是不过游戏啊，像其实蛮多地方都不太一样了，因为温度现在变得很重要了，变得非常重要。那游戏当中呢，比较重大改变有，就是出现了新的冰雪地形，有些温度很低的那种极地地形，然后温度很高的地形。那温度很高的地形当中呢，有可能出现蒸汽孔，那我们可能可以把蒸汽孔加以利用这样。然后呢，现在食物会腐坏哦，所以这个真的比较麻烦呐，食物就要腐坏哎，所以食物的保存也必须列入我们的考量之一了。然后以往啊，我们那个 Millwood 就是那个会长虱子的那个树。大家不是觉得很好看吗？还增加装潢值吗？现在这个树木呢会减低装潢值啊，大家觉得很难看了，所以这个也是跟以往不一样的。还有一点呢，就是，现在水管呢，就是管线类的东西，像是水管或气管，它们也会因为温度过高或度过低，也有这个破裂的危机哦，所以这个也是有必须要注意的事情之一。那还有啊，就是人物呢，也有可能因为温度过高或者是温度过低。也有可能会产生疾病啊，所以可能会中暑或者是失温这种状况。那还有，现在增加了一个水生植物，我们可以在水里面种一些特殊的作物了。那我们还可以做衣服来穿，所以人物呢可以换衣服，看着蛮酷的啊。好吧，那目前呢比较重大的更新大概是这几项了，那我们就马上开始玩吧，开始新的世界喽，Go！哇，又来到外太空了，再一次陨落。从地球当中陨落到陌生的星球当中，陌生星球我们来了，这次一定成功的征服你。好，我们来喽，那我们再选一下新的角色吧。一开始一样只有三个角色，那我看一下喽。目前我在想，我想要的角色呢，一样是一个学习力很强的，因为我觉得研究快速真的很重要诶。像上次啊，我们的夫妇，他不是研究超快速的吗？所以我觉得这个对我们大的影响也是很大的。所以我想，一个是研究很快的，一个是呢挖掘跟跑步很快的，还有一个呢可能是，其实我觉得可以有两个挖掘很快的，对，我觉得两个挖掘很快的其实也不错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吧，目前怎么样呢？目前第一位呢，Ada，她是医药很高，我觉得医药其实在游戏初期不是那么重要，怎么可能游戏后期呢？我们再有一个医药高的人就可以了。好，这个先不要好了。那这个人物特性啊，之前就有详细的介绍过了嘛，那我现在就不多加赘述喽。好，那第一位角色呢，把它换掉喽，看一下。好，那我刚刚挑选过后呢，最后我选的是三位，我们先看一下第一位吧。第一位呢，他有等级四的主菜技能，所以呢，他可以增加40%的主菜速度。然后他有等级一的挖掘技能，所以他加25%的挖掘速度。然后他有等级四的建造技能，所以他增加100%的建造速度。然后呢，他等级四的学习技能，所以他每天呢可以获得32点的研究点数。然后他的技能提升的速度呢也比一般人多40%。那他的特质呢，第一点是他没有文化，所以呢他对于装潢的要求度吧减少20点。但是呢他拒绝作画，因为还没有文化，所以他拒绝做任何艺术相关的事情。然后呢他的缺点是他有嗜睡症，任何地方任何时间都有可能睡着。好，那他对于美观的要求度呢是减少25，他对压力的反应呢是破坏狂，会破坏东西。好，那我们看第二位哦，第二位呢，他等级二的运动技能需要增加20%的移动速度，然后他等级七的挖掘技能，所以他的挖掘速度呢都175%，这个真的是挖很快。好，那他优点呢，他没有文化，所以呢，他对美观要求度呢一样减少20点。然后呢，他一样拒绝做跟艺术相关的事情。然后呢，他缺点是他比较愚笨，所以他无法做研究的工作。
那它的对于美观要求度呢，整体而言是减少10点的。那它对压力反应呢，也是破坏狂。那我们再来看第三位哦，那第三位呢，它有等级二的运动技能，然后等级二的主菜技能，所以主菜速度呢比一般人多一点。然后它有等级二的创意技能，所以呢它比较会作画，那它装饰的速度呢比一般人多20%。然后它等级二的医药技能，所以它对疾病的免疫力呢比一般人多20%。然后它等级一的力量技能，下增加15%的负重量。它优点呢是它有个铁胃啊，无论吃什么东西都不会生病。那它的缺点呢，一样是嗜睡症，有可能无论是何时何地都可能会睡着。那它整体而言呢，对于美观的要求度呢是减15点，对压力的反应呢它会呕吐。好，那我们来看呢、哦，其实这三位角色呢我都有精心挑选过，就是呢最主要的一个就是他们对装潢的要求度呢都是零以下啊，都是负的，有没有？第一位减25，第二位呢负10，第三位呢负15。为什么我要这么注重这个呢？因为上次我不是玩到最后，大压力都很大吗？因为他们嫌环境太难看了，每个都是就是呕吐，要是破坏狂，就是很麻烦啊。所以这一次呢，故意把大家的装潢的度呢，就是选在零以下的，这样我们可能比较好处理一点。然后呢，我也选择了一个就是很会挖掘的、跑不快的，然后一个呢是比较会研究的，那他会煮菜，那还有一个算是十项全能吧，就是什么都会一点，会一点煮菜，也会一点装饰。会点艺术，那也会点医药。那稍微比较麻烦的是有2个嗜睡症的，可是我觉得其实应该还好啦，还算可以。那接下来我来帮大家取名字吧。那各位观众朋友，如果在底下留言过说想要当我们里面人物的话，我都有记录起来哦。那我们按照留言的先后顺序呢，第一位是星星 Rina，第二位呢是小凤 Pineapple，第三位呢是阿张望 Kinga，然后第四位呢是阿童 Yuki，还有福林夫妇。还有我们的幻想乐风 Cindy，还有我们的 Haley，还有我们的马卡龙 Sophia。那我想说，人物轮流来当好了，就是上次没用过的话呢，这次我们就轮流换其他位，好不好？不过呢，因为有些人只想当女角，那目前我们女角只有一位在这里。怎么判断男女呢？看他们睫毛，像这位美女啊，她有睫毛的，也是她睫毛膏的。好，这2位呢没有睫毛，所以他们是男生。那男生部分呢？愿意当男角只有2个，一个是 Kinga 阿张浪，一个是福林富。所以这2位呢，我们先进去喽。好，我们取笑吧。第一位就是我们的 Kinga 了。好，然后第二位呢，就是我们的福林了，富。然后呢，女角的部分的话呢，接下来的顺位应该就是我们的 Yuki 了，因为上次 Rina 有加入过了嘛，Pineapple 有加入过了，接下位我们就来 Yuki 喽，阿童欢迎加入啦。好，那么就是三位了，我们的。厨师兼研究人员 Kinga，我们的超级很会跑步和挖掘的 Fu，还有我们的十项全能的 Yuki，我们就开始我们的太空冒险旅程吧！啊，对，等一下，名字差点忘记了，我们的家园呢取名叫一样 Sheffield。好，我们就够了，出发！好，又来了，他说警告啊，警告啊，我们的人员呢醒来在一个不知名的陌生环境当中啊，我们根本不知道怎么来到这地方的。不过呢，他建议我们开始挖掘哦，好吧，那我们来看一下了。哇，全新的开始啊，太开心了！奇怪，你们怎么刚来就5的压力啊？怎么搞的？好，我把这扩大喽，我们看一下。目前环境呢有一个优点，就是我觉得水分其实还蛮多的。这边有水，这边有水，这边有点水，还有这里也是。哈哈，终于可以开始我们的水库大业了吗？好，我看一下哦。然后这次我想要做的事情就是呢，我们的睡觉房间想要高一点，不要太下面，避免说像上次一样二氧化碳沉积在下面，造成大家晚上睡觉的时候都无法呼吸，这个也不太好。好，先开箱，这边我们先挖掉好了，这里，这边先这样子，这地方是氧气，这里也是，这里都是氧气哦，还不错哎。这里呢，真空，这个是二氧化碳，哇。这有点麻烦，这里是氧气，这里二氧化碳，这里真空。好，那我觉得我们可能可以先把这边打通吧，我往右边探索一下好了。这里打通之后呢，有一点水分可以使用，然后有点食物可以使用。那往右吧，先往右探索看看，看这里怎么样？
我想知道右边到底什么东西。这里，我们先挖到这里看一下哦。然后呢，我们盖个楼梯吧。我们楼梯，还不能盖，好，必须挖掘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吧。哇，全新开始感觉不错哎。然后这里也有会释放氧气的石头哦。这里有一些，这里有一颗，这里有一颗，还不错哎。这个把它挖掉好了，让这个会释放氧气的石头呢流出来。这里挖一个孔，是不是一开始伸出来的时候都会有氧气石啊？还是刚好很幸运呢？不确定哎。这里有些海藻，因为海藻很重要嘛。如果说我们需要生产氧气的话，海藻是不可或缺的东西。这边有一些，这边也有一些。等我们这边有材料之后呢，我们来做些楼梯吧。我们往下探索一下，看上面都有什么东西呢？好，那这边我们稍微用二速来看好了。然后我们这边呢，往下挖掘这里。我们从这里往下好了，这里。好，从这里哦，往下挖一个楼梯。我们看一下下面都有什么东西呢？哇，这是什么？氧气。这蓝蓝的是怎样？哦，这是冰块耶，新的冰块哦，这个是会融化的冰块。然后这个呢，雪耶，它也是融化的哦。还有黑曜石，还有花岗岩。哇，这是什么？什么种子？感觉超酷的，看那里种吗？好，那我们慢慢发掘吧。这边要挖开，不然无法呼吸。这里先挖一个孔就好了。你这个挖不了。诶，其实这边我们不应该先挖，这样水就没办法导引过来了。好，等一下，暂停。我觉得我们水先集中好了，先挖到这里就好了。水呢，我想先把它集中过来这里。就这里应该要挖一个孔，这里也是。我们水分先集中哦，挪出一点空位。就这里的水呢，先让它导引下来。所以这边我们应该先挖一个，这样水理论上应该会流下来，应该会啦。然后这边挖得到吗？不知道哎，等下叫他们试试看吧。所以这边呢，必须要放楼梯吧，要不然他们下不去。这边我放个楼梯，暂时这样。这边也是。然后这边呢，我想要挖过来这里，看一下要怎么挖呢？这边，应该要这样子挖吧，这样，不确定能不能流过来耶，我们试试看。这是什么？种子，这个呢？可吃的东西，还有种子耶。好，那我觉得我们可能先把这地方挖通之后呢，我们再来挖这里好了。好，那先这样。啊，对，他提醒我们了，我们需要放厕所。厕所我们要放哪里呢？我放一个可以埋起来的地方好，要关起来的地方。避免空气污染啊！我想一下哦，要不然厕所部分我们暂时放这里吗？放这里，感觉其实可以耶，这边也是受污染的空气。好，让我们厕所部分暂时放这里好了。好，那先这样，等它挖开来之后，我们厕所放这里咯。然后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再挖一排好了，这里，你再挖一排，让水可以啊，这边水可是流不过来这边的。这边水我们可能就取用吧，就不要强迫它流过来了。先试着把这边水让它流下来好了。好，我们大家试一下吧。底下先摆厕所，把这边挖完之后呢，我们就来摆厕所。这里，敢挖吧？有喽，其实挖的速度真的还蛮快的。好吧，好了，太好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先优先摆一个厕所。我们的厕所在哪里呢？在这里。好，我们先放个一间、两间。先用个两间好了，好，那先这样，摆个两间。啊，其实应该还有留地方放堆肥耶。我想一下哦，这边还有空间放堆肥吗？好像不够哎。可是目前暂时没有其他地方可以摆。对啊，没有其他地方。其实这边如果到时候我们放堆肥的话，这边其实还能挖过来吧。还能挖过来三个，到这里这三个还可以挖掉。所以目前我们厕所的话呢，三个这边应该好放一个门在这里，厕所应该摆在这里呀、啊。其实还蛮占空间的，对啊，真的还蛮占空间的。堆肥的话，这边要个
宝箱，然后空气清新器，然后一个堆肥，然后一个门，然后再厕所。厕所应该要摆这里耶，就那两间。好吧，我们先摆菜喽。这样，然后就把围拆好了。里面的人不准呼吸啊！上厕所请憋气。好，这个围菜哦，这边先暂时这样，然后放一个门。好，这样。希望不会上厕所上吃屎之类的，所以请确定好你们必须要上了再进去，不要在里面蹲马桶啊！一下蹲到晕倒，蹲到窒息。用的这些东西啊是不会通气的，因为我想要先暂时隔绝一下空气污染。对啊，不过里面还有点氧气啦，所以应该还勉强可以吧。进去憋气一下，因为我觉得空气污染可能要先预防吧，预防胜于治疗，先避免它扩散。感觉还蛮重要的，怎么了？无法呼吸了？这么快就不能呼吸了？听到怎么了？可以出来吧？你喜欢在里面闲晃呢？还是要没事情做了？这边有事情啊，下不来吗？过不来这里。好，那这边我盖一个砖块好了，这边这样子。这边再过来，这样应该就过来了吧？这边再加楼梯。好，这样子，然后这边呢也得挖掉了，他们才走得过来。好，这样，快过来吧。有了吗？有了。那这边我们也换成砖块好了，这个。还有这排也是，我们换成砖块，这样子呢，他们上你厕所来会心情比较好。这边我也全部换砖块喽，换成砂岩砖块。砂岩砖块呢会增加五的美观程度。然后在上面手做的速度呢会增加50%，所以我觉得其实还蛮值得的，还蛮值得的。好，那这边呢我们水库大业我看一下哦。在进行我们水库大业之前呢，我们先来处理我们的市郊房间好了。我们的市郊房间呢确实往上发展呐、啊，避免他们有窒息的问题。好，那我想啊，我们的市郊房间是不是放在这里呀、啊？放这里。可是，如果我们现在放这里的话，就破坏这个会产生氧气的石头哎。对啊，好，他说下呢，人物会有温度哦，不只是环境，人物也有温度。那如果温度太高或太低呢，会增加他们的压力。好，那我们给看这个温度的指标，这边这个蓝色代表会失去温度，所以如果我们人物呢在水里面待太久的话呢，就失温，就变冷。那红色呢，代表他们可以保留他们的体温，所以没什么影响的。好，那我们知道了。哇，所以现在造成压力的不只是环境而已，温度会造成压力，感觉真的还蛮难的。还说人要住这里，因为如果住这里的话，我担心我会破坏这个氧气石头哎。对啊，是要住这里，住在厕所上面，其实没什么吧，全部都围起来啦，对不对？这个空气是出不来的，这个门呢，我是用完全密闭的门，这里面空气是完全不会出来的，这里面等于是真空的状态啊。进去上厕所请憋气，就开门瞬间呢，空气才流通。对啊，因为如果我们睡觉房间放这里的话呢，其实这里是最理想的啦。可是如果放这里的话，会破坏这个东西啊，还是我们放这里？其实也可以。可这边我有点想放种植物的地方哎，这里刚好有地方嘛。要不然其实也可以的，就是呢，我们这边挖高一点，略过这个东西，这样子，从这边挖上去，从这里上去，然后呢，略过这个氧气石，不要破坏它，行吗？从这边，这边开始铺地板，这样的话，这样也是可以的。不会变成这层楼特别高，稍微不美观一点啦。不过这样可能是比较理想的状态吧。如果我们挖在这里的话，感觉这地点也不是很适合当睡觉房间呢。感觉这里可能比较适合。所以我们这边如果挖到这里，这样，然后这边的楼梯可以上去，然后这个地方过来，把这里挖掉，然后这边挖掉。然后呢，这是什么？荆棘丛吗？对，所以我们这边呢也必须要挖掉，人物至少要两个高嘛，所以这边挖过来，
这样。这里也是要挖掉，至少人物可以走得进去啦。然后进来之后，那边层四层高吗？我这边有缺少的二氧化碳诶，有点麻烦。这边虽然说不是说很多啦，可是也是二氧化碳。其实如果我们暂时不放装饰品的话，这个三层的高度是够的，除非之后我们放装饰品，这高度不够了。好，不然我们暂时这样子好了。之后放装饰品的时候呢，我们再扩大吧。好的，先这样。那这个可以挖到，这个我们能挖就挖到好了。对对对，这个先弄掉。这样可以。所以这样子，这样，然后这样。这个烧两个，然后这里挖掉。这个留着好了，我怕它会掉下来，所以这个我们留着。然后这个挖掉，这样。然后呢，这里挖掉，这里全部挖掉。然后这个也是，这个取消，这个取消，这边挖掉。好，这样子。这样这个地方呢，可以当我们的睡觉房间。像睡觉房间地方比较高，这样可能二氧化碳比较不会累积吧？怎么了？这东西要塌方了吗？他说这个厕所要塌方了，因为下面没有东西。好嘛，其实比较起来之后这个就好了。好，就这样。对，刚刚提到就是呢，因为我们之前呢，我们睡觉房间盖在比较低的地方，所以他们睡觉时候都有二氧化碳累积啊。哇，停下，这种怪物哎！怪物哎、欸，让 我看一下，这什么怪物？它血量有25点，那它会吃任何的原料。现在如果任何的矿石都被它吃掉，那它会产生，会产生煤矿哎、欸，只要吃矿石产生煤矿。它想要走过来这里，所以它住这里哦。所以它是夜行性动物吗？你刚白天时候没有看到它哦，奇怪。有没有？它埋起来了。好，那我觉得我们可能需要先把它围起来吧，因为我还不确定目前我能不能打得过怪物。所以这个我们先暂时围起来，围这样子。好，就这样。2层楼它走不过来吧？其实我不知道可不可以啊，再一个好了。这样子它应该走不过来了吧？应该。先暂时这样。好，这个优先好了，这个优先做。这个也是，这边要先，好，有喽，这边已经完全围起来了。我们看一下我们空气品质吧，这边是充足的氧气，这里呢是无法呼吸啊，全部都是二氧化碳，辛苦了，进去上厕所请憋气啊，至少啦，至少可以减缓他们这个空气污染往外渗透吧，对吧？好吗？先暂时这个样子吧。等以后啊，等以后有空气清新剂之后呢，你就可以把这地方稍微打通一格，让空气稍微流通，可是不要流通太严重。这样。好，那我们肯定需要个宝箱吧，放一个储存物品的东西。要不然我们储存的暂时放这里吗？好，我们暂时放这里好了。放这里，直接放个两个。好，你先这样。我们先把我睡觉的地方处理好之后呢，我们再来做其他东西。先把睡觉问题解决，这边肯定得挖开这里，你上面挖开好了，我们再挖下面这里。然后呢，就要把我们水看能不能全部打通。我想把我们水源呢全部集中在这里耶。哇，这里又有冰了。所以他之前有提到啊，说这当中食物有腐坏问题，所以我们食物肯定要存放在冰块这地方啊。这里可能可以，或是这里。对吧？要想一下，哇，是什么？冰冻的胡萝卜哎，太可爱了吧！这可以干嘛？哦，它这可以帮周边的空气降温哦，感觉还不错哎。这胡萝卜看起来太俏皮了吧？可以吃吗？好，应该不行。这几度啊？零下多少度？我看一下哦，-40度。好，这个大概不能吃啊，吃了可能会冻伤的喉咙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吧，你睡觉房间有处理好了吗？
还没有。这边呢，就盖好咯。至少啊，这东西过不来了，我们之后再来处理它吧。暂时把它放这里。好，那这个地方呢，我只能给它挖一个口，让它走过来，让它可以拿这边的食物来吃。所以这边呢，我暂时给它挖一个，挖这样子，可是会掉下来哎。对啊，这个挖就掉下来了。不过算了，先暂时这样吧。这样，让它可以上去这边拿东西吃。好，这边快好了。奇怪，这怎么掉下来了？哦，这是沙子，这个底下也会掉下来，这也是沙子。然后呢，我们地上的脏东西把它清理起来吧。这边，还有这里也是，把它全部清理起来。水里也先把它清理好了。哇，晚上了。哇，等一下，这边有东西啊！哇塞，这边有一只啊！所以这只我们也必须把它围起来。好，那我知道了，在哪里？在这里。等一下，等白天之后呢，看着把它封在这个地方好了，希望可以。等一下看白天时候它停在哪里哦，拜托不要再吃了，又吃我的东西，讨厌。不过我觉得啊，其实可以至少也利用它耶，让它吃我们一些不需要的矿石。然后如果假设啦，假设之后如果需要煤炭的话，哇，在这里哦，啊，这地方不太好哎，对吧？这里不太好。好吧，算了，不管它。我们先把它围在，对，好讨厌呢，怎么这么过来啊？暂时围上吧，暂时。好，是这样。其实这个会释放氧气的石头啊，真的还释放的蛮快的，已经消耗到两颗了，这颗也不见了，对啊，都没了，这个拿不到是不是？好，这个先不管它，我们去处理别的东西。这感觉可以挖掉吧？这个。对啊，感觉可以挖到。哇，这还没掉下来，太强了！悬空的绿藻配上个荆棘层，这边是把它盖起来，让这个动物呢不要随便过来，至少保护了人身安全啦，保护我们的性命财产安全，有没有？好吧，我们看一下大家在说什么呢？我们的 Yuki 在盖地板，我们的 Fu 还有 Kinda 在挖东西。我们睡觉房间快完成了，太开心了！哇，沙子掉下来了，好蛮心。那这个地方干脆把瓦踩好了，这里。还有这个也是，干脆把瓦踩吧。这个不能挖，你这边有二氧化碳。如果我们挖了之后呢，二氧化碳就漏出来。好，这边我干脆把全部挖掉了，因为它好像不会掉下来。对，它不会掉，只有把它补起来。好，我们睡觉房间快完成了，太好了。这边有了吗？有咯，你放的床咯，哇，开心。好，看一下，我的床就放在这一排吧。这边到时候我们这边会放一个门在这里，所以这边要放装饰品，床可以从这边开始。然后中间可能需要放一个氧气东西吧，避免他睡觉时候睡睡窒息。所以我们床呢，这边门，这边装饰品，床这边有一个，然后呢这边再一个。好，剩下一个在这里，就这样吧。那这个地方感觉可以去往下挖掘了，这里。奇怪，他怎么不把东西扫起来啊？哦，这个我没有指定，这个先全部东西吧，全部东西放进来。那这个地方我觉得可以挖掉哎，让空气更加流通这里。然后这个还不能挖，因为我们水还没有集中。好，去看一下我们的水源，我们的水源可能这边要往下挖，让水流过来这里。嗯，这边还有这里，挖掉，这是什么？真空。其实这边我不晓得它能挖到这里，我们试试看。这样，然后这边放一排楼梯。不过它水里待很久可能不舒服，不过我们试一下吧，看能不能把水集中过来哦。我们先试一下。好，先这样。先请他把地板东西清理一下。那我感觉我们的宝箱可能需要放一个了，好像有点满了，这边我们再放一台。哇，感觉不错哦，我们家鱼越来越有模有样了，开心。对啊，这氧气已经没了，超快的。好，我觉得我们的电力可能需要赶快处理了，我才研究东西。那我们的发电机要放哪里呢？我们的发电机感觉可以放在这一区哎。
可以放这里。对啊，就一直照空气污染，所以我们空气污染的东西集中放这里吗？感觉可以。好，这边我们可以放一排地板，这边，对，这边放一排。哇，这样好高哦，感觉这边超级高的这层楼，这里太高了。还是我们不要统一啊，这边往下，不一定说每一层楼都要一样高嘛，这边可能从这边开始，这样，从这里开始。这样其实应该够了，不需要那么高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玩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次再继续盖我们的发电机咯。希望大家喜欢今天影片，如果喜欢请帮我一个赞、分享、留言，还有不要忘记订阅接收最新消息哦。感谢收看，拜拜。